讲那个智力的改变哈、哦，这个章节其实有很多同学已经蛮熟悉了，比如说心理评估啊、心理测验可能蛮熟悉的。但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是比较是针对 aging 哈、哦，就是老化的历程，我们去看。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究竟晚年哈、哦，特别到了生命的晚期的时候，那个阶段里头智能的改变是怎样改变的？那直觉啦哈、哦，一般大家对老化的直觉是说，嗯，他们知识很多，但是思考速度比较慢，哈、哦，也就是说，我们通常会认为，嗯，老人家是比较有智慧的，哈、哦，但是呢，他可能是智慧增加，但是那个反应的快慢可能变得比较，慢一点。哦、那我们也发现，如果说我们去真的去问其他人，说，哎，你觉得年轻人的特质跟老人家的特质，哈、哦，在胜任能力上面，去比较的话，就会发现，哎。一般年轻的人在处理novel 新奇的事物上面，因为他们很厉害。可是如果是老年人的话，可能强调说他是 competent， 他的 ability 可能比较强，但是呢，年轻人处理新奇事物的能力是比较强的哈。那这个就会引申到我们后来接下来讲的，就是所谓的晶体智力跟流体智力。可能同学们过去只听过智力测验，可是大家还或者是听过语文智商、作业智商，但是你可能还不知道什么叫晶体跟流体智力哈。所谓等一下我们会讲哈，这大概就是分这两块。举例来说，处理电脑，其实你们真的都很厉害，已经比我很厉害了。比如说会转档哈，你们都好厉害。然后会从网络上抓资料、搜寻资料，这个你们都太厉害了。只要是新的东西，你们很快。所以为什么 iPhone 要一直出一直出哈？因为它要因应不同的时代的潮流。所以现在你们的手机现在是怎样？智慧型手机的举手，已经是智慧型手机了哦，很好啊。你还是那种只能传简讯的那种，有吗？有吗？哎，有啊，还有啊，你跟我同一国这样子、哦、真的。所以手机会越出越新嘛，对不对哈？对，所以这个就是真的是要，就是年轻人在处理这上面是真的很厉害，真的是很厉害。可是对老人家，他们有他们长处，我们待会会提到哈、哦。好，那接下来就要介绍晶体跟流体哈、哦。晶体智力跟流体智力其实一向都是欧洲系统他们很喜欢谈论的，啊、哦，所以你们可能在讲智力测验的时候比较，其实是我们等一下啊、哦，我们等一下会请大家来做那个，你们会分组嘛哈、哦，分组去。玩这些智商的东西，那你我等就是有个讨论的题目，就是请你分辨你现在所使用的这个测验，它在测的是什么，晶体还是流体？好，那我们讲一下什么叫晶体。晶体很明显，它是一个固状，听起来就是固状的嘛。好，晶体智力测量是一个人终其一生获得的知识量，通常是用简单而直接的问题来试测。知识量嘛，对，终其一生获得的知识量。所以，请问诺贝尔奖分哪几个领域？医学、啊、物理、化学、经济，还有听到经济，还有呢？和平啊，这常见，还有呢？对，文学啊，文学很重要啊，漏掉了，还有一个，不是有七大项吗？有终身成就吗？好像没有吧？你发明出来了以后，你来颁XXX奖，终身成就奖。好，一生活的或等一下，你们看智力测验就会有这一题。请问孔子是谁？又称为什么？知圣先师嘛，对不对？孔子哦，对，好，这个还蛮简单的哈、哦。他那个题目，我们等一下看题目的时候，他的知识量是这样，一题比一题越来越难，所以第一题是最简单的。意思就是说，假设你前面很简单，你通过了。不表示你后面会通过，所以它是从简单到难。第一题最简单了，哎、欸，有可以知道第一题的题目最简单。请问一年有几个月？这题应该都会嘛哈？如果不会的话，那你不会坐在这里嘛哈？除非你昨晚没睡好，应该没睡好，应该也会回答得出来嘛哈。这个就是一生获得的知识量。例如哈，还有我刚才讲的那个是所谓的 information 知常识。那现在有一种叫 vocabulary 叫智慧。智慧就问，请问早餐是什么意思？早上吃的食物，早上起来吃的食物。好，对，这样两分哈，就这样两分。好，还有为什么我们要纳税？为什么我们要纳税？因为会中统一发票。不，为什么我们要拿发票？或者我为什么要缴税？
因为要什么？有很多回答嘛，对不对？哈，对，这个也是，那这个就是测什么晶体，因为你是终极医生，或者它包含你生命的经验、日常生活的经验，好，还有你课本上在教育界、在学校里面学到的知识。第三是问他根据现有的知识来解决问题，这个问题是可以非常务实的，比如说你割到手指头怎么做，啊，去包扎嘛，对不对？例如我为什么要绞碎，这都是哈这类的问题。要正确回答，必须有赖于你脑中已经有存有相关必要的知识，透过检索而回忆出他们。好，那接着就是流体，流体真的很有趣。来问同学，等一下，我等一下问同学啊，请问这四串字哪一串哪一个不属于这个系列？24560526472，为什么是2642？为什么是722？加起来是11，所以哪一个不属于11？264，了解吗？所以你有没有发现到我刚才问的问题跟现在你要用解决问题的能力已经不一样了？你这个是比较新奇的嘛，因为你要想办法去找出不同的，可是那个可能没有办法根据你过去学到的，只是跟诺贝尔奖啊，一年有几个月那个不太一样，它是另外一种属于解决问题的。所以你看，这就是流体。好，流体智力就是仰赖人们极少，非常极少，极少仰赖人们以获得的知识，而且所要的测验题目所使用的这个是无法从正规教育得到答案的，所以它是一个解决新奇问题的能力。最常使用的方法是要求一个人去辨识一组项目的法则，这些项目可能是口语的、数字的或视觉空间。好，那这个其实在这个很多那个数学题目蛮多的，而且都非常有趣，有点像是脑筋急转弯那样。好，那我们讲完流体跟晶体之后呢，我们还是要回到早期，他们会认为一般的智力其实有所谓的 G 叫 general， 这个就简称 G 叫普通智力。普通智力的认为是说，他们认为大部分人都还是有一个单一的能力，然后它可以预测你这一生当中的某些成就。在当时的研究，对 A 群就对年龄的做的研究发现说，这些普通因素好像在30岁左右就开始稳定而缓慢的下降，只有口语技能不被影响。但是这是很早期的，那他们就发现，糟糕，好像从30岁之后就慢慢怎么了，慢慢走下坡。好，那这个测验它这个方法上是有问题的，因为它过度仰赖横断法。横断法我简单讲哈，就是它可能一次收集20岁，15、20、25、30、35、40，每个5年，然后一次请这些人做完，然后按照年龄分组，就是我一次收完这个时间点，横断叫横断研究法。那他会说，为什么那时候测出来是30岁之后下降呢？有可能是因为他们所受的这些生长，这些人来自的生长背景跟教育方式是不一样的，不是来自年龄。那这个我们称为 cohort effect。不晓得大家有听过吗？因为如果有上过发展的可能有听过，或者是 cohort effect 意思是什么呢？就很简单，现在的老人家跟你，假设现在50岁的人跟你们现在20几岁的人，你们的成长背景一样还是不一样？不一样。那很单纯，比如说现在70岁上下的人，通常你要跟他沟通，你要用台语还是国语？台语。可是如果我跟你沟通用台语，你会很流利吗？一定不会很流利。这就是 call effect， 因为他们所受的那个环境背景跟我们不一样。还有一个很大的差异，在台湾最明显，就是假设你现在要求60岁以上的人去完成一些事情，然后你去收集他们的背景资料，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他们的教育程度跟你们的教育程度会很明显的有很大的差距。因为现在60岁以上的人，通常他们那时候的义务教育是几年？有些6，有些9，对。所以假设他的教育程度是12是代表念到哪里毕业？高中毕业，对。那个时候的高中毕业跟现在的高中毕业，你觉得哪一种高中毕业比较厉害？对，那个时候念高中毕业非常非常厉害，非常非常相当于我们大概就是，因为在那个时代能够念完高中非常不容易，了解我的意思吗？可是我们现在如果有个人高中毕业出来要找工作，然后呢，你觉得呢？很困难，对不对？现在高中毕业，即使现在大学毕业都觉得说已经是全部都是大学毕业了，那
我这个年代，我们大概是五十六十年次左右的这个年代的话，我们当时的大学联考的录取率是三成，100个人考，大概只有30个人会上大学，然后剩下有70个人是上不了大学，这是我们。可是慢慢，你们的录取率知道？你们那时候考大学的录取率知道？你们当年有到90吗？应该还没有吧？已经90了，已经90了，已经100了吗？120，要考就会上，就是我不去念，我选学校，我就对啊，所以有差，所以那时候考上大学是旁边所有人会帮你放鞭炮的那一种，即使是那个私立大学，我们那时候最不好的学校，不好意思，我不能好像不能讲学校，那时候最垫底的是文化啦，就是文化，可是现在是吗？现在还是吗？真的吗？永远在，永远是最高的最低学府，就是那个山坡是最高的。现在还是吗？应该不是吧？应该不是了啦，不是了，对，不是。我们那时候是文化，可是很多人考上文化还是很开心哎，为什么？啊？哇，我以后是大学生哎，好高兴哦，这样子。我记得那时候我妈去念大学的时候，那个一个开车的载我到北部来，然后就说你们大学生在干嘛？整天抱着一本书在街上走来走去，这是在干什么？因为很多人不太知道念大学是什么，在他们那个年代不懂什么是念大学，就觉得说那好像是一个很高雅的活动这样子。可是现在我已经不会这么认为了。好，这就是 call effect， 了解吗？好。教育程度而言，还有另外一点，就是他们经历过战争，我们比较没有。了解哈，他们经历过战争，我们比较没有。那这个是不一样。还有就是，他们当时是没有什么，比如说提款好了，他们很难想象一张卡片就可以提款，所以为什么老人家很容易被什么被骗？对，现在那个什么集团，对，诈骗集团都锁定，大概都是60岁以上的人。为什么？因为他们通常有一定累积的什么啊？对，那个积蓄，他们觉得哇，他们已经赚了，然后他们就会，他就会用一些方式，然后他们就会转来转去，他们觉得说，哦，好像处理一些事情，可是事实上不是，他们是真的是被骗了哈。好，那接着就要讲到，既然刚才我们讲30岁是下降吗？不一定，所以他们就开始采取另外一种方法，叫纵贯。纵贯意思就是说，假设我现在这个人从30岁，我就测他的认知能力，然后测40岁、50岁、60岁，一直到70岁，哇，测了40。意思就是说，我就追踪单一个体，然后看看他的表现如何。那这时候如果有差距的话呢，就不能够怎么样，一定就只能归咎于人的变老，而不是由于时代背景不同。我们刚刚讲过嘛，他不就不是时代背景不同了，而是由于他年纪渐渐长大，而且慢慢增加哈。那这样的研究也有。